权威代理雇佣案件解决劳资纠纷，请找妹021-254-2903。年轻是一种心态，会玩的人永远不会老。生命从年轻到衰老是无法抗拒的自然规律，但面对人生的态度，我们可以自己选择。吕氏春秋有云，精神安乎行，而年寿得长也。会玩是一种高雅的活法，是一种年轻的心态，是延缓衰老的最佳妙方。一，玩精就是长寿精。事实上，几乎所有高寿的老人都有自己的一套玩精。世界著名的科学家牛顿年老之后，最喜欢用麦秆对着阳光吹肥皂泡，绚丽的色彩总能够让他如痴如醉。著名的经济学家余光远更称自己为大玩学家，研究玩几乎是成了他的第二专业，玩电脑、写博客、玩智力游戏，一点不比年轻人差。二，精神矍铄的总是那些爱玩的老人。老年人一起出游、跳舞、打球、遛鸟、写地书、下棋，不仅锻炼身体，精神状态也大不一样。即使不出门，很多老人也有自己的玩法，读书、品茶、织毛衣、养花草、写大字、画山水、学做菜，都能够让他们忙得不亦乐乎。三，会玩的人必然长命百岁。玩可以帮助老年人训练大脑的灵敏度，减缓记忆力衰退。外出活动还能够增强老年人的肺活量和血液循环，减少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如果在一些集体游戏或者是对抗游戏当中胜出的话，还能够平添一份自豪感，觉得我还是有用的。最关键的是，玩能够帮助老人摆脱孤独，心里通达敞亮，自然有利于延年益寿。四，别觉得玩只属于年轻人。有些老人喜欢上网写博客，却怕别人说自己到老还瞎折腾，其实完全不用有这样的顾虑。在保证健康和安全的前提下，所有新鲜的事物老年人都应该尝试玩，上论坛发帖，用数码相机拍照，用微信分享朋友圈等等。作为新时代的老人，要勇于尝试。五，老年人更该有玩心。中国老人尤其要学会培养自己的玩心。不少人退休之后，要么觉得失去了生活目标，做什么都没有了兴趣，要么围着儿孙转，甘愿做家庭保姆，不愿意为玩多花一点心思。有些人认为人越老就要越稳重，其实当个老顽童也挺好。年纪越大就该放得开，年轻时不敢想的事情，如果到老都不尝试一把的话，那该多遗憾呐。玩就是寻找自信和快乐的过程。一，从家开始玩。其实家里就是一个玩的好地方，布置家居，美化家的角落，养花对退休职工、离休干部以及其他的老年人来说，是一种锻炼身体、延年益寿的适宜的体力活动，也是一种学习科学知识、提高艺术素养的文化活动。二，玩的时候手眼都得动，比如报纸上找不同、走迷宫等等游戏，可以练眼，记账、打字、发朋友圈等等方式能够练脑，听音乐、跳舞能够有效地刺激老年人的反射神经，还能够愉悦心情。此外，识字秀也是非常适合老年人的娱乐，不仅手眼脑并用，秀好的作品还能够带来很大的成就感。三，还要走出去玩，老年人一定要有一群投缘的玩伴。有些老人玩花玩鸟，却很少与人交往，这并不是一种好的生活状态。老年人比年轻人更需要朋友，玩也不能够只局限在家里，老年人应该多和朋友一起外出，比如唱歌、跳舞、摄影等，多参加各种社团活动。出去旅游也是极好的方式，可以开拓视野，增进知识。正如荀子所说，不登高山，不知天之高也，不临深溪，不知地之厚也。亦可以陶冶情操，强健体魄，置身于美丽的湖光山色，使人悠然自得，有其独特的魅力，可参与进去，放松神心，去病延年。年轻是一种心态，会玩的人永远不会老。
我是东方，祝您健康，下期再见。